越睡越累，百病根源，跟湿是很有关系。早上起来嘴巴很干吗？鼻子好不好？会不会常闭塞？睡到半夜的时候，常常会呛到，那鼾声如雷，那必然。所以这些东西都有的时候，你还是要自己注意到，是不是有呼吸中止的现象？越睡越累，百病根源，跟湿是很有关系。下巴的下面比较窄，长舌头都很容易掉下去。万一又变胖了，那组织看起来很松软，一吸它就很标准哈。这张幻灯片我确实吓了一跳。2019 Dr. Fruits 他在波士顿大学用核磁共振来看脑电波的变化，红色就是血，深层睡眠的时候血就不见了，脑脊髓液就会冲进去把脏东西冲掉。深层睡眠就是在清洗你那些代谢物套的蛋白。